这些舞蹈大概准备了多久的时间？3天还4天？哇，给他们一个掌声好不好？3天4天了，这代表什么？平常训练有加，对不对？好，刚刚来我们理事长准备3、4天的时间，那你们刚刚准备了几首舞蹈？6首，3、4天的时间跳了6首的舞蹈。好，再给我们这妇女们一个掌声好不好？哦，非常的不容易，非常的厉害。姐姐平常都是在练的啦，不是只有上台才练，姐姐平常都在练了。好，那我们谢谢我们龙潭区妇女会谢凤仪理事长，还有洪爱莲前理事长，感谢你们，来谢谢。谢谢我们龙潭妇女会，我们的会员个个体态优美，体力更是惊人，一连跳六首歌曲也不喘，所以大家有时间尽量来参加。